哎，偷啥呀？明天晚上我就录了，就喊了。谁也偷不了这个，因为这是我发自我内心，我自己写的。谁能那啥呀？这首歌名呢叫《折家战旗》。花开花落又一年，烽火狼烟再满帘，多少次看眼前，2018这一年，重新打响这团队，喊出气势的另类，留给后人去敬佩，折家军团不后退。从我好干到平淡，从我平淡到战犯，定会让小人好看，干死所有装逼犯。多少次我白了头，多少次我再回眸，多少次我泪在流，要怪只怪我温柔。凤凰展翅化无极，重新归来泰山移，扛起了战刀万人敌，必定打响折家旗。猛虎啸苍龙腾，握宝刀斩大鹏，重新拿下紫禁之城，谁敢与你们来纵横。5年前我自立门派，证明我实力存在，多少兄弟多少人脉，拥护多少人爱戴。5年后我解散门派，一段真情一段爱，回首发现利益存在，所有的离去我不怪。当年的我在称霸，如今的放弃这天下，可曾记得那句话，我已不会再牵挂。立下战马夺功勋，生死相伴到如今，一个人我一颗心，2893折家军。以前虚荣不满足，如今的我已成熟，荣辱与共不轻浮，折家伴你不孤独。管你何人下天凡，龙虎你也给我盘，我们的脚步不能阻拦，他是折家自决团。世态炎凉莫轻谈，多少小人心在寒，霸气不减美名传，人数最多勋爵团。黑粉小人他来抓，闲言碎语他来杀，风雨守护这个家，维护折家是贴吧。